Arcane 是由台湾仿制世嘉 AMD 于1995年出品的游戏机，不知道老伙伴们是否对其还有印象。瓜哥记得上海的电视台进行过大面积的广告宣传，喊出了中国人自己的16位游戏机，尽享全中文游戏，口号响得一逼，听得我热血沸腾，就差砸了 AMD 去支持国货了。如果 Arcane 在92到93年推出，其前途不可限量。然而 Arcane 因为技术和成本的原因，95年才姗姗来迟，注定了其失败的命运。在 PS、SS、N64 的浪潮中，连 3DO 都完败了， Arcane 又还能有什么幻想呢？ Arcane 最终完成的游戏只有12个，96年末就匆匆地退出了市场。 Arcane 因为推出过晚和市场太小，甚至连加盟的台湾厂商的全力支持都没有得到。时常想，如果 AMD 的太空战士、鸭舌传说、新乞丐王子、水浒传、封神英杰传、悟空外传、大富翁这些游戏出在 Arcane 上的话，也许 Arcane 会被更多的中国玩家所铭记。 Arcane 的游戏画面不够好，并未比 SFC 和 AMD 有什么优势，主要原因是存在的时间太短，软件开发水平上不去，而不是硬件水平的不行。另外瓜哥觉得在大陆 BOSS 还有个最主要的原因，就是一盒游戏600多，哪来的勇气卖得比 AMD 组装卡带贵3倍，你不死才奇怪好吧。在瓜哥刚买 AMD 没多久后，表哥有一天神秘兮兮对我说，要不要见一下32位游戏机。他同学是个大款，刚花了800块钱买了个电影街霸的游戏，说画面跟真的一样，这要考虑啥，赶快跟上去看眼去。 3DO 是一部定位高端的游戏主机，已是电子游戏历史上第一款32位元家用游戏主机。这部游戏主机是由松下、三洋、三星等几个电器公司共同生产发售，这种形式和手法无疑分担了生产风险和销售风险。 3DO 的机能强大，2D 游戏的效果几乎登峰造极，特别是 MEP 级电影卡的搭载，可以让 3DO 顺畅完美的播放 VCD， 能玩游戏又能看电影，成为了 3DO 最大的卖点。不过对于 3D 能力的忽视成了 3DO 最大的顽疾，这让 3DO 和后来的32位游戏机完全无法对抗。另外分摊风险的做法实际上也分摊了厂商的动力，事实证明 3DO 的形式依旧是不可取的。另外还要提下 3DO 上的敌之石卓，这是瓜哥小时候第一次真正接触到全 3D 大作，当场就吓尿了。这游戏机后期因为软硬件的疲软，又想出了个昏招，不停地出 H 游戏，结果在日本被家长抵制，加速了灭亡。